哦，迄个脚，我几号届爱跳楼跳无成功的。我什么都无感觉，是我翁先带伊来喊我去检查。我就听伊报名搭火车来。当时阵我查某囝是读练小班的，练小班。伊就讲伊无希望啊，伊讲伊家己人是讲。伊无希望啊！伊得到死啊！伊是讲你毋免等我啊！你较紧转你兜，你娶查某囝转去安尼。伊讲伊爱用钱陪我转去，伊讲5万块，迄当时阵伊爱摕互我现金5万。伊讲。知道伊家己人做伫来很多，伊当时阵我是讲我毋知是会。即个病是会传染我毋知影，迄知我就会小心，我就毋知。人客来啊，跑地就怎样来买石头做生意啊，伊想踏出来，伊就开始介绍互人。但你看，我搭会上我去倒一个耍的查某，哦，足贵足水，你足好耍啊！特别伊转来是规堆查某的相片，伊耍的有无？人总通喺公的都20%。本身我就知我翁做坏嘛，伊算得来家己人爱嘛，即个病嘛，为什么会发生啥？我就想到会摕个有事的刀，加刀诶，伊拄是刀伊啊，伊就点点啊。我是想到会加刀会剁落去啊。哦，迄个脚，我几号届爱跳楼跳无成功的。我即摆其实马上死落去，我查某囝是啥物人照顾？我会知。对啊，无人甲你照顾啊。杀到啥物人的手内底？我即摆。政府爱我转去嘛，爱我离开台湾嘛，爱我在时阵我就我爱转去嘛，警察就一直找医生，就甲我讲，既然你家己爱留落来台湾，你爱甲人拍关系，我就做一个证明资料做互你，就是即个证明有交予法医吼。伊当时阵我是烧袂开，连烧死，安尼伊就一直骂我，伊无法度咱拍我，是轻，迄个人太红轻。伊讲你莫红的哦，无你继续留落来，我喊你留落来，我保护你，包你哦，袂送转去。他后来就撤除了这个条例，那这是一个错误的条例，是不应该的，因为这是违反人性的。可是对年长的一些人，他一直根深蒂固的观念是说，感染艾滋病的不是同志，就是吸毒者，就是性泛滥者，所以他对这个疾病他有排斥。不管这个疾病怎么样的传染，他已经先入为主的观念非常的深，所以他不愿意包容跟接纳。所以只要听到艾滋病，他还是觉得空气就会传染，很可怕。